来，老铁们啊，这都是今天新做出来的网子啊，这是他们刚来家拿走了，把5分眼钓好4米的拿走了，钓好了4米左右的3指拿走了啊，这还有1指半的，还有这个2指的，还有1指钓好4米的，这还有钓好网兜4米半的2指啊，这还有一个钓好网兜5.5米的2指啊，这都是定出去的啊，这都是纯手工大力马线的。保证每张网都已经能开顶的啊，这你就放心。上的是铅坠，下的速度非常快，现用的进口原丝大力马线，非常的结实啊，耐磨啊，都已经上好桐油了啊，喜欢的进直播间看吧，正在直播中。